你们有没有人管管他们？毫无章法，在我的庭院里面这么……快点，快点放垫子吧！现在请防守队将红色、黑色、灰色以及白色的安慕希垫子自由放置在防守区。你随便摆是吗？嗯，很简单，很简单。这不是就是运气吗？这个。那就四个颜色一方块不就完了吗？对啊，就很简单啊，穿插开，每一个四方里是四个颜色，明白吗？啊，对，哎，都这么摆，你不一定在哪个地方，只是选一个位置而已。来吧，请攻击队报你们的颜色，先安慕希，请两位站在任意一块白色安慕希垫子上。灰色，灰色，灰色。两位的右手分别去往两块灰色的垫子。黑色。两位的左脚去黑色。左脚，晨晨。这个左脚。你是膝盖。别说话，别说话。啊，说来他也不知道。暴露位置。红色。两位的左手去红色，请黄队开始进攻。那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啊！啊！哇！打到我了！你打到我了，性感！啊！我打到别人了。第一颗球未砸中。哇哟！打中！他们应该已经知道位置了。哇！未中。啊啊！要砸到身体上才算。凭感觉，凭感觉。未中。啊啊！哦，再远一点，再远一点。一啾啾啊！遗憾，会中，这都没中，差一点点，其实非常近，对，一直在那附近，一直在打晨晨，就差一点点。说实话呀，这是恐怖片，太吓人了。好，现在攻防转换。好，现在请黄队的两位来摆放你们的垫子。黑的、白，其实他们这样摆是最好的。我们要不要换了吗？四处摸一圈，不要换了，这有什么好换的？这就是概率，对，换了也没有用，没有用。好，黄队调整完毕，蓝队开始报颜色。哎，你们不摆吗？你们不摆啊？我白鹿作弊。这是战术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，摆吧。那现在请蓝队报颜色。先是来一个红色。红的吧，红的。我觉得肯定不会把红色拼在一起。还是红色。请两位的一只脚站在红色上。不同的红色。你怎么来这么？不是，你的起点已经定完了，不能变了。对对对。你把脚上趴，你趴。好，继续。黑色，请你们的一只手放在黑色上。黑色，另一只手放在两块不同的黑色垫子上。啊，我腿抽了，我天啊！你，是有两条八爪鱼在你们面前。
好，请蓝队进行攻击。你来吧，第一个你来。中了，这个中了啊。两腿之间没中，哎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我觉得可以稍微再给一次。打中，再来一下，有感觉。打中，打中，耶！第一局蓝队积四分，黄队积一分。接下来，请两队派出第二组出战的队员。怎么摆？咱们俩就用那种随缘摆，随缘摆，闭着眼睛。行，你们先扑是不是？好，不能看的啊，这个不看不看。我们摆的这个很有战术。刘晨，你是当我瞎吗？啊，刘晨。好，来吧。好，现在请黄队报颜色。我们让他先站在红色。红色。这儿方便点。来个翻译，尊敬的，右脚黑色。行，可以。凯哥，右脚。啊。左手放在红色板上，你看。哎，完了。右手去白色。两位的右手去往两块不同的白色 MC 垫子上，应该是铺开了。我只能说呀，这一把随缘吧，得喝不少啊。太好砸了。请黄队开始进攻。哇，未砸中。哇，未砸中。哇，小小队里面都发出了哇。就砸刚那个地方就好了。啊砸中，完了！砸中！为什么受伤的总是他？右边也可以攻击一下，别老往这边。你还要抽位置？我这。没事吧？打中！哎呀！你们俩呀，泽远以后不过了呀，泽远。泽远，没事没事，我对不起你。黄队得四分，对不起。我没事。接下来，请两队互换位置。为自己的随性买单了。随性我买单，凯哥，你放心。一会儿谁砸了你，你得好好的，这得还回来。对，那把白的是不是？大哥，那个泽远是抢了你哪部戏呀、啊？这么恨，炊事班的故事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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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快来吧，快结束吧。来吧，来了啊，来了。是咸的，假的。快快快快快！哎呀！快快快快快！哎呀！这好快！哦，他好快啊！你看人家这水平。这就是技术。哇！哎呀！这是烟花吗？我这痛，我这痛，我这是白的，我这是白的。李晨，你看到，你看到他们了吧？最后你看看，我都没动，我必须要出手啊！我这是白的。我这是白的，哎呀，他好笑，我脚出不来了，你这个脚怎么了？这是花盆底的最原始版，拉不过来了，你看死了，好了好了。